如果后面我再有任何关于感情的负面新闻，表示他的课很烂。我还是很不服气，我不相信有人可以姻缘烂到70岁都是烂的。是我的夫妻宫里面，我眼前就一个。是我的夫妻宫里面有什么奇怪的一颗星星，还是？会烂到70岁不会只有一颗啦，一定是有很多颗啦。请问你的生命中看过几个烂到70岁的姻缘的？很多啊，都是这样子啊。台湾的结婚啊，10年内有一半的人都要离婚。大家都会觉得自己有烂桃花，问题其实都是在于你会不会选人嘛？因为你这个感觉上不是在讲紫微斗数，他感觉在表我智商不值。其实绝大多数人都是因为不了解自己的个性，然后不了解自己的当下的需求，然后你就会选错了。紫微斗数呢，很清楚的可以让你知道说你到底需要什么。我这10年其实需要的是一个有能力的男人，不会只是温柔跟体贴而已，不会只是假装的暖男而已。我又觉得你在讲谁？要了解，知道自己什么时候需要什么人，赶快来上我的课。